保存土豆，牢记这几个好方法。只需要往土豆中加一把它，土豆不发芽不变质，放小半年都新鲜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采味。秋收以后，很多家庭开始囤食材了，例如大白菜、红薯、土豆。这些食物呢本身有耐储存的特点，再经过特殊的方法保存，便可以保存更长的时间。囤的食材中，土豆最受欢迎，它不仅价格十分亲民，还可以做出很多种不同的美食。可在农村还好，还有地窖，也有很多的方法，那住楼层的朋友就没招了。土豆放不了多久，总是容易干瘪发芽。众所周知，发芽的土豆中呢含有大量的龙葵碱，吃了对身体不好，于是很多人便会把发芽的土豆扔掉，实在是可惜了。有人不懂得保存土豆，会将土豆呢直接塞进冰箱，这么做是万万不可的，是因为土豆在冰箱内呢会形成一种不好的物质，最明显的就是土豆内核发黑。如果我们吃了冰箱里的土豆，对身体大大不利，而且土豆放进冰箱后，冰箱内的冷空气反而会让土豆更快的发芽变质，所以不要将土豆放进冰箱。下面呢就来分享保存土豆的好方法。准备一个黑色袋子，我们把这样保存的土豆放进来。购买土豆的时候，最好挑选那种有泥的、干燥的、完整的、无发芽的。保存时呢不要清洗，直接将土豆放进黑色袋子中。我们想让土豆保存很久，首先要懂得土豆需要什么样的环境。当土豆经常被阳光照射时，土豆呢会发芽也会发绿，产生了叶绿素和龙葵素。所以想要土豆储存的时间更长，需要给土豆制造一个干燥、避光、有温度适宜的地方。土豆害怕阳光，遇阳光后容易发芽或变绿。那么将土豆放在黑色袋子中，就给土豆制造了一个黑暗的环境，不会接触到阳光。然后呢，把袋口扎紧放在干燥通风的地方，避免高温环境。这个方法能让土豆长时间不发芽不变质。只要土豆你没有清洗过，表面还有泥土呢，就是最好的保鲜剂。方法2，水果保存法。我们可以准备一个袋子，然后呢，把这样保存的土豆呢放进来。大家买土豆时，最好挑选这种黄心土豆购买。黄心土豆味道更香，而且呢更容易煮烂，特别面，做出来的菜品颜色呢也更美观。好了，我们再往里边呢放一个苹果。我们都知道苹果呢有很好的催熟作用，买回来的青香蕉或者是不熟的猕猴桃，往里边放上几个苹果，过不了2天呢就会非常的好吃了。其实苹果除了可以催熟，还有很好的保鲜作用呢。因为苹果中呢会释放一种叫乙烯的气体，能很好的抑制土豆发芽，也就降低了土豆的催芽率。只需要一起放进塑料袋中，把里面的气体排掉之后，袋口扎紧。同样的也是放在阴凉通风处。其实这个方法呢是非常的简单方便使用的。想要长期储存土豆时，确实可以考虑将少量的苹果和土豆一起放在密封的保鲜袋里。这个方法保存1-2个月是没有问题的，期间大家注意更换苹果就行。方法3，我们准备一张保鲜膜平铺在桌面，然后把这样保存的土豆一个个放上来，用保鲜膜将其完整的包裹起来，全部以这样的方式处理好，然后将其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保存即可。土豆会发芽，一方面的原因呢，也是因为土豆接触到家里的空气，在潮湿的状态下就会发芽，而将保鲜膜将土豆裹起来，土豆表面呢是完全接触不到空气的。用保鲜膜将新买回来的新鲜土豆多裹几层，放在冰箱里干燥通风的地方保鲜。土豆干净又方便，保存1-2个月是没有问题的哦。方法4，这边呢我们需要准备一个纸箱，纸箱大小根据土豆多少决定。这个方法就适合楼层房大量储存土豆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找一些毛巾或者是旧衣服、旧报纸等等吸水性好的，将其垫在纸箱底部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土豆呢挨个放进来。
注意不要堆叠在一起，并排放就行。堆叠挤压容易使土豆受重力挤压破损，从而引起变质。接下来我们需要准备一点小苏打。小苏打是我们生活中最常见的一种食用清洁剂，还有我们平时在做包子、馒头的时候呢，也会用上一些。同时呢，我们也可以将其均匀的撒一些在土豆表面，用来保存土豆。那么小苏打为什么能够保存土豆呢？这是因为小苏打它可以充当干燥剂，可以吸附空气中的多余水分，从而就达到了防止土豆发芽变绿的效果了。如果土豆量多，我们就再覆盖一张毛巾，然后呢再放上土豆，这样土豆呢就不会破损，从而可以延长保存期限。有发生变质的土豆呢，千万不要一起放进来保存，避免一个坏两个，两个坏一堆。再撒上一些小苏打，土豆量多就照这个顺序呢把纸箱装满就行。最后我们只需要把纸箱口密封起来，再把纸箱呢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。记住，纸箱呢不能直接放在地上，以免受潮。建议在底部呢铺一些砖块或者是木板，保持通风，这样就能够保存好几个月，土豆都不会发芽，也不会发青，更不会腐烂，会一直保持新鲜。说了小苏打的作用，那箱子的作用呢，其实是为了避光，让土豆接受不到光源，这样一来呢，就没有办法进行光合作用，即便有空气以及一定的水分呢，也很难发芽。而毛巾的作用呢，就在于防潮保暖，还能防止冬天土豆出现冻伤的情况，同时保持其干燥。保存土豆，温度、湿度、光照是3个关键的因素。如果受到光照，土豆就会发青；如果温度过高，土豆就会发芽；如果湿度过大，土豆就容易腐烂。那我们用纸箱搭配小苏打、毛巾，合理的避开了这几个要素，就能保存土豆小半年依旧新鲜啦。以上4个方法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保存土豆的方法了，您觉得哪一个最实用呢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呢有更好的建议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随心进行分享。同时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点赞、转发，使更多的人能够关注到这些实时动态。语文方面，语句方面，期待和您再度相逢，一同探寻更多的社会真相。我是瑶瑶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。